天早6点，健康多一点。每天早6点，健康多一点。欢迎收看每天清晨的6点谈健康，我是甜心。有观众留言说，田老师，冬季天气干燥，总是上火，吃什么比较好呢？冬天的天气呢是非常干燥的，如果你喝水又很少的话，是非常容易导致上火的。一上火，那么感冒、咳嗽、发烧等就随之而来。那么我们如果要清热润燥，饮食上就要多多注意。今天我给大家推荐，冬天要多吃豆腐。豆腐营养丰富，并含有铁、钙、磷、镁等人体所必需的多种微量元素，还含有糖、植物油和丰富的优质蛋白。豆腐的消化吸收率可以达到95%以上，2小块豆腐就可以满足一个人一天对钙的需求量。冬季呢，常常吃豆腐呢，它的功效是非常多的。它作为一种补益、清热、养生的食品，那么吃完之后可以有一种补中益气、润燥、止渴、清洁肠胃的这种效果。那么有些人的体质呢，属于热性的体质，伴有口臭、口干口渴、肠胃不清爽，那么热病的后期调养的也都是可以食用豆腐的。因为有些地方做豆腐的时候是要加入石膏的，那么石膏在我们中医里面是一个非常好的清热泻火的中药。那么冬天天气寒冷，也是一个心脑血管病高发的时间。豆腐营养全面，那么里面呢可以在胃肠当中吸收过多的胆固醇，胆固醇少了、低了，那么血管的硬化程度呢就已经差了。所以豆腐呢是能够有效的预防心脑血管疾病的一款食物。今天我给大家推荐的是一款青菜火腿豆腐羹，选择嫩豆腐半块，小白菜2颗，火腿肠半根，盐、淀粉、鸡精各适量。我们先用小白菜用淘米水或淡盐水来浸泡，洗净沥干后切末。嫩豆腐洗净切成小块，火腿肠切碎来备用。锅里倒入清水烧开，将嫩豆腐放进锅里，焯水后捞出并沥干水分来备用。另外起一个油锅，炒香小白菜，倒入适量的清水或高汤烧开，加入适量的盐，将焯过水的豆腐放进汤里面，略微的煮一会儿，然后用适量的淀粉加水搅拌均匀后倒进锅里，用铲子小心的去推动汤汁，最后再调入鸡精，撒上火腿末就可以了。这款青菜火腿豆腐羹在寒冷的季节里能够暖心暖身，功效全面，大家快试试吧。今天的知识您都学到了吗？如果还有其他的问题想咨询的，请在下方的公众号给我们留言，我们会选取一些热门话题，在下次节目中为您解答。感谢收看今天的6点谈健康。如果您喜欢，也请转发到您的朋友圈，让您的家人和朋友更健康。